咱先来这个鱿鱼须子改个刀，我给你炒个麻辣鱿鱼。好的很，鱿鱼先打个花是不，老三儿？哎，鱿鱼肉呢打个花，鱿鱼须子咱炒一个孜然的。好嘞。小孩都爱吃孜然的。对，辣头的有味儿。对，孜然辣面。你看，哒哒哒哒哒哒哒。好，看吗？这个地方这样切，它这样切它筋道，知道不？哦，这是鱿鱼嘴是不？这是鱿鱼的眼睛啊，眼睛跟前儿那个眼睛不能吃，你别看它长得丑，它好吃。咯吱儿的是不？哎，对喽，咱这就爱吃这个地方。对，看见没？都剔的它一根一根的，把它捋起捋顺，哎一当当一剁，又找着一个新技巧哈，看，这样，这不就省了捋了吗？哎，对不对？这样，没错。哎，嘎嘎一切，咱这样再单剔它，对不？对。哎，这是越干越有经验，你也说说。熟能生巧嘛。行，下回还叫你切。好家伙！嘿，666，老铁666，这样速度你看。哎，小鱿鱼耳朵打的怎么样？滚，合给。走你。OK， 老弟，下一步该干啥了？下步用热水烫一下子，焯个水，咱直接起锅烧油，辣椒面、什么花椒粉、什么这个孜然辣椒面，嘁里咔嚓一煸都好了。好，我觉得你该等会儿再说。你说完了我再说一遍，有事儿啊。行，好。顺手就把它搞得干干净净的，知道吧？这是好习惯。对，这是好习惯，要不然它也有味儿。顺手一带，嘎嘎一抢，这开水一烫就行了。哎，一烫不用进锅是吧？不用进锅。哎呀，还真出卷了。出卷了吧？等它出卷了之后呢，看看倒里头，鱿鱼嘴也烫烫，哗，咋样？省得粘锅了。对，就是聪明。那把这个鱿鱼呢，用厨房纸给它洗干，洗干纯肥。洗干纯肥回来那个孜然辣椒面放的时候，它包裹的它香，它好吃。如果要是它有湿水呢，它这个香味啊，它发挥不出来。它有水吧气是不？哎，对喽，放点油，嚯，皮鸭子切成丝儿放进去，炸香是不？哎，炸香。孜然面这个时候就放，这个时候才能激发出来它的香味来。这个孜然面、辣椒面，哎，咱们这锅拿起来，搁这儿，再不然就火大了，知道吧？辣椒面，多放点辣椒面啊，鱼水放进去，咱要噼啪的给我煸，哒，小薄薄的一层盐，再放点孜然粉。为啥要分2次放呢？第一次的呢，它有它的果香味儿；第二次的呢，更好吃喽，孜然味儿更浓了。味精来一点啊，出锅。嘿，有点夜市上的那个。有点夜市那感觉。你别看这一卷，小孩小时候包包子似的，是吧？来，宝贝，你长给你也吃。好，Thank you。宝贝，太棒了。今天炒的给你打100分，是吧？我许你接受这100分。好，我看着就好吃。好吃到爆！家人们，安排，坐起来，不要说叫成了，小狗做的最正宗的，知道吧？